收录5项78号。好的，李先生，您这个情况大概多久了呢？差不多1个礼拜。好的，您的头伸过来一点，先帮您检查一下嗓子，嘴张大啊。扁桃体红肿，嗓子已经咳得发炎了。我这边建议您留下来打吊瓶，然后再开点药带回去。是的，打吊瓶大概3个小时左右。哦，您这时间比较赶，对吧？那这边给你换吞剂注射怎么样？好的。好了，李先生，您这边呢，先去简单结一下账啊，然后再回来找我。您拿好，出门左手边直走。结完账记得把小票带过来，前去吧。手举给我看一下。好的，坐好，准备打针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别太紧张啊，手太高了，再放低一点。好的，肌肉放松。稳住别动，肌肉放松，千万不要用力。是的，马上就好。